玫瑰，我想你了。。喂。玫瑰。喂。玫瑰。你到了。我刚下飞机。玫瑰，我想你了。也想你。在飞机上这十个小时，我一分钟都没合眼，满脑子全是你。玫瑰，我真的离不开你。我后悔了，从我上飞机那一刻我就后悔了，离你越远我越害怕，我怕再也见不到你。你之前问我那个问题，我现在有答案了。什么问题？如果是在认识你之后，我一定不会叫那个申请，我绝对不会离开你。巴黎天气怎么样？在下雨。北京也这样。我讨厌下雨。可是，一下雨。我就更想了。那我喜欢下雨。